两大腿布满密密麻麻、大小不一的红肿色块，就连大腿内侧、两手臂也都有肿痛又瘙痒。一名25岁女上班族确诊新冠肺炎康复后，疑似出现后遗症，四肢长满荨麻疹。变阴性的隔天才出现荨麻疹，我从来没有长过这么严重的荨麻疹，顶多真的都是手啊或是脚，但是这次是全身性。丁小姐5月9号确诊，7天居家隔离完，隔天快筛阴性后，以为可以出关了，结果长了荨麻疹，让她又得看医生。持续1到2个礼拜左右才逐渐好转。新冠肺炎造成的，这个有点难断定，但是有几率是因为病毒所以造成。同样确诊后康复出现疑似后遗症的还有她。讲话很容易卡痰，我觉得这个还蛮困扰，很需要去跟客户讲。露露是24岁的上班族，14号才快筛阴性，已经康复。除了工作、体力、生活作息也都受到影响。咳嗽的话是很常，只要吃到比较敏感的东西，像是辣的、是冰的，就是喉咙很痒。头晕的话也。但是他就是不定时。演员杨小黎确诊康复后也出现类似后遗症，29号晚上还突然严重胸闷、呕吐、吸不到气，在拍摄现场瘫软，被紧急送往急诊。根据日媒报道，有医师过去治疗过多达4000位染疫的患者，发现他们的后遗症有许多都出现了倦怠感，有人连碗都拿不好，只能用吸管喝汤，甚至连走到厕所都有困难，还得要包尿布由别人帮忙如厕。这位医师还提到，从全世界统计数据来看，女性后遗症者又比男性高出1.5倍，即使确诊者无症状，也可能产生强烈的后遗症。特别是20-30岁的年轻世代，不少人后遗症还出现重症化倾向。TVBS 黄国军、罗欣，台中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